那我们先从现在大家有的这个 document 课前准备清单来确定一下，大家有没有办法一起浏览这个课前准备。好，第一个的话就是我们不管有几个 Google Meet， 但是我们只有一个上课群。那这个群组大家可以打开来这个连接之后，那第一个就是请大家加入这个上课群。那至少我们有个共同可以沟通的群组。那现在这个群组有2个助教，所以有问题的话可以直接在群组里面发话。那在 Google Meet 的话，可能发话会比较尴尬一点，因为它不会储存下来，所以我们建议都使用 Line 就好了。好，那我们课前准备清单的话有几个重点。第一个呢，就是强烈建议你们有一个外接萤幕，那一个来看直播，一个来操作，因为这是一个线上直播的工作坊，所以说我会直接操作我的整个流程。那如果我讲太快的时候呢，可能会来不及让你们操作，所以说如果有2个萤幕的话最好。那最好的情况就是我讲慢一点，那我就让大家可以一起跟上。好，那有个高手方案就是说我最喜欢做的就是用快捷键来切换 tab， 所以像我现在有一个 Chrome 的视窗，我也可以切换到一个投影的视窗。那这在 Mac 跟 Windows 的做法都一样，就是按 Control Tab 就可以切换了。好，那你就可以快速的边看我的操作，然后边在你的课程平台上操作。最后一个的话是 Google AI Studio 的部分。那 AI Studio 的话是一定要使用电脑开启才可以畅行无阻吧，因为我们整个过程中很常发现就是很多人会在这边卡在用手机的时候卡住，会上传失败的问题。所以说我们在这边的时候呢，今天这堂课尽量使用Google AI Studio 的时候使用电脑来操作。好，那真的不行的话，也可以使用Gemini， 因为有些国家或有些人的权限没有开通好，那至少 Gemini 是可以使用的，只是 Gemini 的效果稍微会弱 AI Studio 一点，所以说我们尽可能就是用电脑来操作。好，那因为是工作坊，所以说你一定会卷起袖子，那我们就尽量还是不要旁听，然后尽量可以参与这个操作的过程。好，那课前暖身的话，有一个就是下载你的材料的部分。那如果你今天已经有备而来了，就是你已经准备好你的会议逐字稿，那很好。有你的录音档，那更好。你们现在可以在你们的资料夹准备好它。那如果没有的话，我这边有个连接，也是在这个 document 中可以让你们下载。那这边有2个档案，一个是逐字稿的，所以说是模拟。如果今天你们是用Microsoft Teams 或者是用你们自己的公司内部的逐字稿平台，你们获得逐字稿了，那你们有这个情境下，你们怎么样用正确的指令来发挥最大的效果？另外一个情况的话，是右边这个是录音档。那这边的话，我是找了张修修，他是一个我蛮喜欢的 YouTuber， 那他有一集这个访谈，然后就直接变成一个音档。那它是一个访谈的音档，因为我是用 NoBLM 的方式把它压缩成一男一女的对话。那目标就是要让你们想象这是一个实体会议，有2个人在对谈。那如果今天你们在开会的时候有用手机录音的话，应该会录到类似的情况，就是一男一女，可能是2个人的声音，然后再讨论一件事情。那在这种情况下的话，以前会很麻烦，因为你会需要辨识谁说什么话。但现在因为 Google AI Studio 它有支援声纹辨识，所以说基本上3到5个人讲话，它都可以区分得出来。所以说这2个都来测试，所以我们基本上有了逐字稿跟音档，就应付了90%的会议记录场景了。好，那到目前为止3个步骤。那到目前为止的话，这3件事情就是真的要去点击啊，尤其是 Google AI Studio， 一定要点开来看看有没有登入权限的问题。好，打开应该这个视窗，好，然后确定没有问题的话，我们就再往下一个走。那下一个的话就是 Gemini， 它可能是个备用的选项。好，打开来看没问题的话，就可以再往下走。好 ，Gemini 打开来没问题，好，那就可以往下走。那如果有学员已经开启 AI Studio 的话，可以看一下右上角，它的默认可能是一个 Nano Banana 的这个选项，在这边它可能是一个 Nano Banana Gemini 2.5 Flash。好，这是一个产图片跟产比较快文字的一个模型。那我们今天千万不要用它哦，千万要记得使用的是 2.5 Pro。那等一下会有几个坑可能会踩到，我会再提醒大家什么时候要提醒自己看一下 2.5 Pro。
基本上你的模型如果回复很快，可能在1秒钟就回复你的话，那代表它应该是没有启用到2.5 Pro， 因为2.5 Pro 还是一个推理模型，它一定会花个30秒来思考。那我们如果模型工具都有了，然后档案也下载好了，好，档案记得下载在一个你会找得到的地方，可能就是下载在你的下载处，或者是下载在一个你等一下可以好上传找得到的地方。那尤其是音档会载比较久，所以一定要先载好，以免等一下可能会因为卡在这边卡太久，然后没有跟上。好，那最后一个的话，现在是我们要进入到我们今天的那个最重要的课程平台，就是炼金指令库了。那点击这个连接的话呢，就可以注册。那我这边模拟一下，第一个看到的画面会长什么样子。那我用开一个无痕视窗，可能会让你们注册 Gmail 来进入这个平台。那不用担心，它就是你用你的 Gmail 的默认账号就可以进来了。好，对，那一开始的画面可能会是你以为可以用，但其实没办法，因为要登录才可以使用，所以一定要记得右下角，左下角登录。登录之后呢，就可以进来了。好，进来这个平台的话，再使用 Gmail 方式登录，或者是在这边sign up，这2个方法都可以。好，那这一步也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就是如果今天这个平台你没有注册成功的话，后面会很难走，所以一定要成功的注册进来之后，会看到这个画面。好，就是你们就成功的进到我们今天的课程平台，那有很多的指令也都可以在你未来的时候使用。那这边都是公开给今天有参加工作坊的学员的。好，那到目前为止有进到这个会议炼金术平台的同学，可以在聊天室帮我打个1吗？今天有一个很重要的一个 document 是我刚刚新做好的，是一个操作步骤全公开因为这工作坊有些人是高手，有些人是新手，那我只用一个刚刚好的配速来去执行这个工作坊，所以我设计了一个学习地图。如果你够快的话，你是高手，你可以往下走，就按照这个步骤走完20步就可以完成了。那如果你卡在某个地方卡太久的话，不用担心，你只要回来看一下自己的步骤在哪里，然后再慢慢往下走就可以了。